朋友们，这间地坪648平的超大漂亮农舍，公馆时尚民宿，绝对是今年最值得关注的宝藏。它就坐落在沿山道72号公路和枣庄旁，合法经营有保障，交通方便到让人惊呼这位置太会选了吧！这里可是投资客的梦想标的，客源稳到像开外挂，报酬率高的在市场上几乎绝版。都市人的散心天堂，想投资的别犹豫，这民宿根本是会下金蛋的鹅。想度假的赶紧手刀预定，莫就给自己来场微奢华逃离。欢迎来电预约赏屋。订阅点赞，开启小铃铛，